法课吧。他说：“请问我是买国小劳工脆皮？”是啊、哦，我很生气。哇，太多了。刚刚下楼拿我妈要给那个陆先生的大补汤，大补汤，然后还有这个麝香葡萄，下面应该是面线，这是什么？然后这是加那个蔬菜的酱汁，我妈帮忙加菜了。苦茶油面线跟凉拌鲜蔬，先吃了。
超级好喝。送饼还要等一个小时，所以有点丑，但是可以吃就好了。这个是有乳酪的，嗯。不用袋子，不用袋子，好。谢谢。等一下哦。谢谢。零食不用。零食不用。要早，今天是周一，我不可能要去上书法课吧？小姐，这小姐没在看。我要上10点到11点半的书法课，然后呢，它是大家一起上课，但是老师会一对一，就是可能每个人程度不一样嘛，他可能就是让你现在是先练什么，先练什么，这样就是有分工。所以呢，我快速的买了早餐吃，因为现在已经9:20左右了。但在我们家这附近而已，所以应该还好。对，咸猪的话变成这样，呼吸式就会写成这样，所以就变成会 OK 的写法。那你也可以写出去了。可以啊，改，因为改出是出去。我刚下课来，不好意思，有疯子。哎、欸，蛮好看的呢，很好看，一定要这个型，因为它有很多是很丑的，就很丑。我跟你讲，我就是买，你是不是买到丑的？他给我一个发箍，对、啊，上面用那个棉布，我还问他说，请问我是买国小老丑丑的？是啊、哦，我很生气哦，超好看的。骑摩托车，然后跌倒了，扭到脚。